这人一旦咳嗽久了，他的脸色就不好看了，脸上发黄发暗，口唇发乌，有浮肿。这么一说，就知道是缺氧了。因为凡是长期咳嗽的人，肺部就缺氧。这时候想改善脸色，并兼顾调咳嗽的穴位，就当属我们正在推波艾灸的中脘穴。中脘穴在肚脐直上4寸，用客户的手指、五指并拢就是4寸了。穴位看我们的笔画和插图。中脘穴能改善脸色发暗、发黄，并且能调咳嗽。大家看插图，胃经在身体的循行路线中，脸就占据了大半。大半张脸都是胃经的分布范围，那胃经又是公认多气多血的一条经络，气血好，脸色自然就好。大家再看，中脘穴是胃经的募穴，是胃经精气在这里汇聚的地方，说明胃经精气足，气血也足，并且它是6腑的会穴。上回我们讲了咳嗽带痰，主要是脾虚了，脾虚健运生痰，脾不好，气血自然也就不好。中医讲，脾为后天之本，气血生化之源，脾属土，所以脾虚的时候多半脸会发黄发暗。那咳嗽的时候脾虚，主要是脾阳不足。脾之阳是谁呢？就是胃。中医里脾胃为一家，脾为女性属阴，胃为男性属阳。中脘穴又是6腑的会穴，6腑本身就属阳，被称为阳腑，所以刺激胃经的中脘穴就有阳上加阳的效果，补阳效果特别好。中脘穴可以针刺，可以艾灸，也可以像我们这样用液会推波艾灸铲在这里边松筋结边日灸，效果也是很好的。